本期视频由 MyProtein 赞助播出。MyProtein 是欧洲第一运动营养品牌，于2004年成立于英国，经过十几年的努力，成功将健康的生活理念传递至全世界70多个国家。作为运动营养行业的先锋品牌， MyProtein 提供了一系列高品质的营养补剂产品，致力于激励所有人坚持自己的健康生活，帮助我们实现自己的健身目标。其中我最喜欢 MyProtein 的产品之一就是 Impact 乳清蛋白礼盒，内含20个旅行装，10种不同的口味，多种口味选择，总有一款是你所喜欢的，而且方便携带的包装非常适用于经常外出旅行或者没时间提前准备蛋白粉的人群，帮助你随时随地补充优质蛋白，助你肌肉增长。购买链接我放在了评论区，那咱们现在视频正式开始。大家有没有被我的闪光弹闪到？言归正传啊，久坐呢是人类现代社会面临的一个非常严重的问题。无论你是学生还是上班族，你有没有发现每天大部分的时间都是在坐着的？而且当你下班以后，不管是在开车、学习还是看电视，你还是在坐着。可问题是，不管你一开始的坐姿有多好，一旦超过30分钟，你都会变成这样。变成这样有哪些坏处呢？咱们从上往下看，首先就是头前倾，再往下看圆肩驼背。因为咱们在坐的时候，你的髋屈肌一直在发力，所以当你站起来的时候，你很可能也会有骨盆前倾的问题。如果你还翘二郎腿，那么恭喜你，你很有可能因此而解锁脊柱侧弯。也就是说，平时大家所关注的大部分体态问题都和久坐有关。所以根据医学专家 James Levine 所说，久坐就跟吸烟一样，对我们造成着慢性的不可估量的伤害。那可能有小伙伴会说，哎，我每天都有运动健身啊，那久坐可能对我构不成威胁了吧？然而事实却并不是这样。根据 UCLA 的教授所说，不管你运不运动，久坐都会让你对胰岛素的敏感度降低，新陈代谢和分解血脂的速度下降。而且根据我的个人经验，每次剪了好几个小时视频再去健身，因为某些肌群过于紧张，我的动作很难做得非常标准，还会有受伤的风险。仔细想想也确实是这样，因为咱们不可能因为1个小时的运动就缓解7、8个小时的紧张，对不对？由此可见，如果你不针对久坐采取措施的话，它都会单独对你造成伤害。所以今天我给大家介绍4组动作以及一些小技巧，来帮助你缓解久坐所带来的各种体态问题，不需要太多的时间，而且你可以在任何地方进行。那咱们现在开始。首先第一个，咱们纠正头部的位置。大家看一个比较好的坐姿呢，当你坐着的时候，你的视线是跟地面是平行的。可是在现实生活中，咱们大部分的桌子都是偏矮的，这样当你工作的时候，你的身体就会不断的往前倾，这样的话脖子也会因为重力不断的给你施加压力。解决的办法就和我之前说的一样，你可以换一个比较高的桌子，或者是可以调节的桌子和椅子，这样的话在你工作的时候，你的眼睛就是可以平视的。还有一些小伙伴呢，因为视力下降，在你工作的时候也会不由自主的往前看，这也是导致你头前倾的一个很重要的原因。所以大家还是要定期检查自己的视力，如果有必要的话，及时更换你的眼镜。那如果你已经有了因为坐姿不佳而导致头前倾的问题，可以尝试下面的一组动作。一、肩胛提肌和上斜方肌的放松。因为我们知道导致头前倾问题而紧张的肌群主要是肩胛提肌、上斜方肌以及枕下肌，所以当我们把手指放在这个位置向下挤压的时候，可以帮助你放松紧张的上斜方肌和肩胛提肌。全程你可能会感受到轻微的酸痛感，每边30秒，然后换另一边。紧接着换到第二个动作，收下巴。大家可能经常会看到这个动作，原因是它可以有效的强化咱们的深层颈屈肌。动作过程其实就像大家看到的那样，在保持不低头的情况下，尽可能的收缩下巴。如果你能感受到自己的双下巴，那你就做对了。我个人喜欢在顶峰收缩3秒，加强你的感受，结合上面的动作交替进行，就会对你的头前倾有一个很好的缓解。第二点就是调整咱们胸肩的位置。同头部一样，咱们首先要调整的是咱们的工作环境。大家看，如果你的身体和桌子离太远的话，当你工作的时候，你的胸还有肩膀就是在持续发力的。正确的做法是，当你调整好桌子的高度后，要尽可能的让身体靠近桌子，这样的话当你工作的时候，你的肩膀和胸部都持续保持一个比较放松的状态。如果大家希望缓解久坐所带来的圆肩驼背问题的话，可以尝试下面2个动作。首先第一个动作呢是胸部拉伸。大家都知道圆肩驼背呢往往都是因为你的胸部过于紧张而上背部过于薄弱导致的。那么这个动作的好处呢，就是刚好在你拉伸胸部的同时激活你的上背部。具体做法是把肘部像投降的姿势一样抬起来，向外打开，充分感受胸部的拉伸，保持这个姿势5到10秒后还原。紧接着大家可以做这个我一直有推荐的动作，俯身 T 字
子收缩，因为这个对菱形肌有非常好的刺激，所以结合着上面的胸部拉伸，会有效的改善圆肩驼背的问题。如果大家对圆肩驼背想有更深入的了解的话，可以看我之前的这个视频。第三步就是缓解咱们的骨盆前倾，因为咱们一直坐着的原因，无论怎样髋屈肌都会持续发力，所以拉伸和放松咱们的髋屈肌就是缓解久坐所带来紧张一个最重要的部分。我给大家推荐的这个动作呢，是类似于弓箭步的髋屈肌拉伸。很多小伙伴并不会感受到髋屈肌的拉伸，是因为它做的不规范。正确的做法是，当你在做这个动作的时候，你需要时刻的感受你这侧的臀部在发力，类似这样，在这边保持时刻的紧张之后呢，你可以轻轻的把这边的手放在你的脑袋上，因为咱们的腰大肌是连接你腰椎和股骨的一块肌肉，所以当你把它这么完全伸展开的时候，它会得到最大的拉伸。导致骨盆前倾的原因，除了髋屈肌过于紧张之外呢，还有可能是腹肌和臀部过于薄弱所导致的。那大家看到的这个动作可以同时激活并强化这两个部分，整个动作本身其实就是在模仿骨盆后倾，呼气的同时收缩你的腹肌还有臀部，顶峰收缩并保持一秒，然后吸气还原。如果大家觉得这个动作站着做比较困难的话，可以趴在垫子上进行，这样的话可能会有更好的感受。以上呢就是久坐所带来的常见的体态问题，但如果你跟我一样还经常会翘二郎腿的话，那你很可能也因为这个习惯已经有了骨盆不平衡的问题，甚至是脊柱侧弯。那翘二郎腿到底对咱们的体态有什么影响呢？根据2016年的一个调查研究显示，在观察了18个男性和12个女性在一段时间内翘右侧二郎腿之后呢，大部分人的右侧躯干都有明显的缩短。同时文章结论明确指出，长期翘二郎腿很可能会导致脊柱侧弯。如果平时大家有翘二郎腿，但是不确定自己有没有骨盆不平衡的问题的话，咱们可以进行一个非常简单的测试，就是当你站直了以后，把两只手平行于地面，放在骨盆两边的位置上。如果你像我一样有一高一低的情况，那你就有骨盆不平衡的问题。检查脊柱侧弯最好的方式就是测 X 光，但是对于我来说，经常做这种健体 pose 的话，大家看，大家可以明显的看到我的腰椎部分有一个弧度，所以就像我之前给大家讲的，我的身体真的有很多问题，因为我经常会翘右侧的二郎腿，所以我需要针对我的右侧躯干进行拉伸。这里面给大家推荐的一个拉伸动作是，大家可以用左手顶着墙，整体躯干以及右手向右倾斜，保持这个姿势30秒后休息15秒，再进行下一组。如果你也经常翘二郎腿的话，可以多做一下这个动作。以上呢就是如何缓解久坐所带来这些体态问题的方法，我给大家总结了一下放在这儿，大家可以截图进行查看。但是如果你有某些特别严重的体态问题的话，还需要有针对性的进行纠正和训练。如果大家对其中某一个话题很感兴趣，别忘了发弹幕和留言让我知道啊，这样的话咱们可以在将来进行详细的讲解。其实关于体态问题，我个人一直也有一个疑问，就是在没有医生的指导下，我们自己到底能不能进行体态的纠正，如果可以的话，到底能进行到什么程度。幸运的是，我最近采访到了 NASM 的创始人和 CEO Mike Clark 博士，让咱们一起看看他是怎么说的吧。So muscle and joint imbalance is fixed by following your assessment、mm-hmm. and the results by foam roll,、mm-hmm. stretching, muscle activation,、yep. and appropriate warm-ups.、Mm-hmm. If that doesn't work within 3 sessions, as an example,、yep. then what you have to do is potentially go and have a medical professional、mm-hmm. assess your hip, or in this case,、we're talking about your hip as an example,、right. have them assess it、yep. with imaging, X-ray or MRI,、mm-hmm. to find out if there's an issue in the hip, whether it's cartilage,、mm-hmm. a joint surface,arthritis, something、yeah. like that.、Yeah. Even if you have that, you can still do these programs、mm-hmm. to help improve your muscle balance, which will take stress off of the structure. Sure. So this won't fix the structural problem,、mm-hmm. but it will improve your function. 所以这边我给大家总结一下，如果你发现自己有任何体态问题的话，现在可以马上开始进行纠正。就算你是先天性或者骨架的问题，纠正性训练还是对你有所帮助。但是在这里面我还要给大家加一句，就是不管在进行任何形式的训练中，如果一旦有疼痛的现象发生，要立即停止。好了，以上就是今天视频的完整内容，如果大家喜欢我这个视频的话，别忘了给我点个赞哦。没有关注我的小伙伴，别忘了点击订阅并把你的小铃铛点开哦。视频最后我还想说，因为咱们现代人生活方式的原因，有比较好的体态的人反而是比较罕见的，所以大家在工作和学习的时候，如果你有5到10分钟休息的时间，一定不要贪心，继续工作，每隔30分钟左右就站起来休息一会儿，这样不仅能帮助你缓解久坐所带来的压力，同时呢还会让你的工作和学习更有效率。虽然新年就要到了，但是最近肺炎横行，我希望大家在过年期间呢，尽可能要少去人多的地方。如果你一定要出门的话，一定要戴好口罩。好，那咱们明年见。